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在这边为各位做这台股的一个投资分析。那就今天的加权指数在期货结算日的影响之下呢，今天盘中波动是比较剧烈的。那不过就收盘位置来看的话，其实是收的还蛮漂亮的今天收在9288点来讲的话，是本波反弹以来的一个新高显见其实这个本波的一个反弹的一个行情是持续在做一个延伸那离季线反压其实也非常近那不排除在这几天就有机会向上来做一个突破。那当然重点是在于成交量能不能放大。以目前成交量大概都维持在800多亿来看的话，其实量能是稍稍的不足。那要有效向上突破的话，可能成交量要回到1000亿以上会比较健康当然就目前来看的话，这个先前提到这个四大基金以及退股基金的一个1000亿银弹呢，都已经慢慢拨给投信了，所以预计是有机会开始慢慢的进场。那当然有助于整个资金动能开始慢慢升温再加上其实你看一下最近这个不管是外资或者是投信买盘也慢慢的回笼，那当然是有利于整个成交量的放大。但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可以发现，在今天期货结算之后，外资的一个在期货空单的未平仓来讲的话，是已经有大幅减少到大概只剩下3000多口，这相较于先前的1万多口来讲的话，是迅速的一个减少显示它对台股未来的一个展望来讲的话，可能已经从过去的偏空转为偏向中立。但如果我们再配合现货的话，它是做持续的买超，这2天买了大概100亿左右，那表示它是这个是已经开始转为中性偏多了。当然对于整个市场信心或者是筹码来讲的话，是比较对多方有利所以预期台股应该还有机会再延续本波的一个反弹的行情。另外从美股的角度来讲的话，也是有利台股的因为我们发现其实在最近这个美股4大指数都开始由先前的回档开始又重新转为多头的一个格局，4大指数都已经站回所有均线甚至我们看到与台湾股市联动性非常高的一个费半指数，也已经连1、2、3、4、5、6、7、8连8红 ，K 线连8红，非常强势的反弹，而且站上所有均线那当然是有利于台湾整个电子指数来跟上脚步，甚至整个加权指数也有机会来做一个同步，因为先前有对照过，大概费半指数领先台股大概2到3个交易日，所以在它领先站回季线的带动之下呢，预期这个接下来台股是有机会跟上脚步。那另外一个重点就是我们看到，其实这个台湾的全职龙头台积电在今天已经悄悄的已经站回到季线了。那接下来在外资的一个买盘回笼是有机会的向上突破，因为费城半导体已经领先回到季线之上，所以这个身为这个晶圆代工龙头的台积电势必会跟上费城半导体的脚步。那当然，如果全职龙头也回到季线，那可想而知，接下来台股要站回季线应该是有机会的所以9300以上的一个指数位置是很快就会见到。那另外我们可以发现美股的这个纳斯达克以科技为主的纳斯达克，除了说站回所有均线之外呢，更是领先4大指数创下波段新高。显见美股现在还是维持多头格局，并不是先前讲的市场所担心，因为美国要进行一个升息的动作，造成资金退潮，可能美股会出现一个比较大的崩盘但是就目前的格局来讲的话，还是维持一个多头架构，甚至还在创新高所以就美股创高来讲的话，是有机会带动台股有一个联动的效果。那纳斯达克创高的话，则是会带动国内的一个科技个股的一个涨势那当然，我们观察近期这个纳斯达克可以创高，当然主要是苹果的带动。我们可以发现苹果也是 K 线最近连续收红 K 非常的强势当然主要是因为这个 iPhone 即将在9月要来做一个发表。那我们先前有提到过，通常苹果的股价在发表
到上市的期间，它是有机会来创下一个波段高点哦。那昨天它已经领先突破100元，创下这个分割后的新高。那其实我们还原它分割前的话，大概现在股价就是700元，那其实也是创2年来新高哦。所以就它的近期股价表现强势之下呢，当然是有机会带动国内的一个苹果供应链有机会同步上演庆祝行情。毕竟它9月发表，10月上市，基本上整个苹果供应链现在都是在密集的一个拉货潮。那我们从7月营收来看的话，其实瓶盖股的营收都有普遍好转的情况。那随着拉货力道转强，可预期8月、9月应该都还有一个营运高峰可以期待。所以就股价来讲的话，应该都有机会同步走高。那就国内瓶盖股来讲的话，我认为重点还是在鸿海的部分。先前有提到，毕竟它是这个 iPhone 6 4.7寸的主要代工厂，那甚至5.5寸的部分是这个独家的代工厂哦。所以就它的一个涨势会成为一个瓶盖股的一个重要的指标。那最近它是在一个维持高档震荡，那它只差一点点就可以创下新高哦。那当然，在苹果已经创新高的一个带动之下呢，鸿海是有机会来向上突破，尤其在今天期货结算之后呢，可能市场的一个信心会比较足之下呢，是有利它的股价来向上反攻。那当然，我今天有提到，如果政府基金要进场护盘，当然鸿海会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拉抬的一个重点。毕竟鸿海一发动攻势，会带动整个鸿海集团、鸿家军。那鸿家军又会把效果延伸到整个瓶盖股。那整个瓶盖股目前占台股市值2成以上来讲的话，是很好的一个控盘的一个重要工具。尤其现在美股的科技股，还有苹果股价目前都是在创高的。在这个氛围之下呢，外资是很容易进场做一个布局。所以可以留意鸿海未来的走势，来当做整个瓶盖股的一个操作指标。那就苹果供应链来讲的话，目前股价基期比较低的就属6269的台骏，那它股价会涨幅那么落后，主要是因为它上半年受到它的一些资产转换的影响，获利是非常的差，比先前来的差低很多哦。但是随着它的一个高阶制程转换阵痛期过去，那下半年的毛利率应该有机会慢慢的回温，甚至它的获利有机会在上半年基期很低之下呢，是有机会有一个大幅度的增长。那就法人预估来讲的话，它第3季是有机会赚到2块钱，那第4季是有机会赚到4块钱，等于是说它第3季会从第2季的不到1块钱，马上跳升到2块。第4季再跳升到4块，这是一个连续性跳跃式增长的一个轨迹哦。那当然会成为激励它股价上扬的一个重要的利多。那另外，它最近有发行可转债，那它其实已经定价完成了。但在这个有利条件之下呢，当然公司是有这个拉抬股价的一个诱因啊。那刚好提到，因为瓶盖股接下来就进入拉货旺季，在财报出来之前，你会先看到营收有一个大幅增长。那其实最近投信跟外资有开始慢慢做一个布局。如果我们还原全值来讲的话，因为它这个跳空是有一个除权期，那我们如果还原全值，其实它已经带量突破这个平台整理区了，是有机会先挑战前波的高点。那当然，如果整个市场气氛好的话，当然有机会再持续向上走高。那另外一个目前位阶还不高的，则是也是这个台骏上游的做软板基板的这个新阳科哦。那这是市场比较忽略的一个族群啊。那它对照组可能就是4939的，一样，跟它同族群的4939这样个股哦。那不过就营收来讲的话，其实我们从它7月的一个成长力道可以看出，它是有非常大的一个成长表现。那甚至就获利来讲的话，第1季、第2季都算是优于过去几年同期的一个表现。所以就营收以及获利表现来讲的话，是有机会来支撑它股价来向上走高。尤其我们从技术面来讲的话，
它前一波带量突破之后，又进入一个整理。那8月初是有来攻击向上表态，但是刚好遇到大盘的回档，所以它有做一个拉回的动作，但是它是呈现一个量缩拉回。那现在大概又重回前一波的高点附近，只要它再重新放量转强，或许有机会来挑战高点的一个可能哦。投资人是可以做一个留意。那以上是这边为各位做的一个分析，预祝投资人操作顺利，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